新年太久光了，连羊都没去。哦，环境非常不错呢，很清楚啊。观世音菩萨像，然后净瓶柳枝，甘露，那啥甘露，有开光给你。前天的台风有出过事情，后来附近的南边那个慈幻宫的庙宫啊，余先生很好心的去，还建议那个新的院长白院长说，要慈悲叫宝贝啊，慈悲叫宝贝，慈悲叫请示观世音菩萨像，观世音菩萨要原地护卫，他值三圣杯。结果又值了三圣杯，看到原地，那个台风来了，前面那两个瓷器啊，那个插香那个瓷器，会不会被台风吹掉了？可能有连住吧，有固定住吗？哦，以前这个陶像，小朋友那个男的女的，金童玉女吗？金童玉女是中国式的。这个小朋友陶像是西洋式的，本来这个陶像是在这个草坪，是在那个草坪，后来，那我把它放到这里来了，可能有用胶，可能有用胶把它连住吧，不然被台风吹掉了。陶瓷器的坏掉不要随便丢弃，用那个石膏，用石膏来补啊。